常的关键。现在讲东西请你听仔细了，非常的关键。就把这边擦掉。这个反差哦，好心一点啊！你说这样子是知道怎么擦？刘路德以后不是想念物理系吗？是哦。刘路德有一天跑来问我说：“老师，念物理系以后要干嘛？”我跟你讲啊，你们不要有一个错误的观念，就是说你大学念什么，然后你以后就一定要干什么。我跟你讲，这是两回事。你要看的是这个科系，它可以训练你什么样的能力，你懂不懂我意思？像物理系毕业的人，各行各业都有啊。哦，有人去卖鸡排。有啊。还有些人就是开店卖小火锅、麦当劳也有啊。然后也有人当老师，像我这样，也有去科技业当工程师，也有也有去外面公司，好，他可能去转行销管理，因为物理训练的是一种思考逻辑的能力。通常念物理念得好的人呢，他的思路会比别人清晰。你拿到一个问题的时候，拿到一个企划案的时候呢，他可以很快的判断出来说，我需要哪些我需要多少资源，我需要多少人力才可以把这个 case 完成，知道吗？好了，姑娘专心一点啦，要补考，加油！背答案没有用啊，学校会换，加油！讲义记得看哦，只看考卷可能不太够哦。是我在提醒你耶，我希望你过，我再跟你讲。有可能会换。我又不是在考默书不换行吗？你要会算，要会算。就跟你说，至少至少一半啊。一半呢？你一半，你奖励那个部分再抓10分，你就过了啊。想办法重要的是哪几章？你第一、第2章当然就比较没有东西了。第3很重要啊。自己都判断出来吧，因为第9章应该就没有那么重要啊，懂不懂我意思？你要有判断能力。基本上就是去头去尾啦，129之外也都蛮重要的。129之外，129，对。我以为你要说尿疗法。来，录了吗？是不是录了？录了啊，赶快来。废话不多说，录影就不一样了。看一版。来，我们先把这东西写完。我们写到 sin 对不对？还有 cos。来，赶快了，不然时间不够了。来 cos 45度会是什么呢？来，我们来看一下。因为我们知道，来 cos 是不是？忘记写，这边应该有一个西塔，好不好？好 ，cos 西塔呢是斜边分之邻边，所以就是根号2分之1，可以吗？所以它一样会是多少？2分之根号2。那再来 ，tangent 45度呢？来 ，tangent 45度不就是 sin 45除以 cos 45吗？那你觉得这会等于多少？不都一样吗 ？sin 跟 cos 都一样，所以这9那就变成1，可以不可以？可以吗？但是你不觉得这样子，老师他这样子要干嘛？告诉你，以后你要有一个能力，这个1比1比根号2，你都会，对不对？
但是你以后要怎么做？我一律，重点来咯，我一律把斜边的那个人的比例变作是1，你懂没有？我一律把斜边呢变作是1。什么叫变作是1？变作是1代表说，原本是根号2啊，变作是1要除以多少？对，我除以根号2，是不是就等于1？是不是？但是它除以根号2，我这边要除以根号2，那等比例放大缩小嘛，对不对？我这要除以根号2，这里要不要？要。所以我现在变成什么了呢？变成根号1/2比根号1/2比上7，你懂意思没有？啊，为什么要这么做？你不知道。比如说，我现在斜边说这个代表的精神叫做这个 F， 然后我说 F 叫做100牛顿，可以不可以？可以不可以？那我现在想要知道的是它的分量是多少？听得懂吗？哦，来，我现在假设说，我现在假设说 F 是这样，这是一个 F， 那我要教你应用咯。哦，先听听看，我说这是一个 F， 它的分量可以怎么写？我用橘色代表它的分量。我说这里是不是会有一个 F 的 x 分量加 f(x)？ 这里是不是会有一个 y 放量 fy， 对不对？方向，这样子的画法，你是不是会有一点点好像不知道该怎么画它的方向了，对不对？但是不用担心嘛，很简单啊。你看，原本是这样斜斜向下的，我要做分解的话，是不是一定从我们的源头开始做分解？我这样是斜斜向下的，所以我这个呢往下应该见到没有？这边是不是就要有一个向下的箭头，对不对？反正你就看它的趋势，你懂我意思吗？它这个原本的方向是不是往右下的趋势？听不听懂我意思？关键听好哦。它既然是一个往右下的趋势的话，那我的分量要不就往右，要不就往压死。所以这个是铅质的，一定要往下；水平的一定要往。懂不懂？这一招学下来，听懂没有？好，这没办法写，学下来你就赚到了，知道吗？好，好，所以你这样子。你已经把分量全部画出来，那量值嘞？量值嘞？我现在把斜边当作是1哦，也就是我1份就是多少？1份就是100牛顿哦，听不听懂意思？是不是这个意思？这个应该不是等号，应该是一个箭头。1份是100牛顿哦，那我这边几份？根号1/2份，对不对？根号1/2份，我可以把它写成2分之根号2份，可以不可以？可以不可以？听懂意思吗？也就是说，我1份是100，我有2分之根号2份，我就要把什么 ？f(x) 就等于什么？100乘以2分之根号2份。听懂我在干嘛吗？有没有搞懂我在干嘛？这是一个比例关系哦。100是1份，我现在有2分之根号2份，我是不是就把1份的量子乘以2分之根号2？哦，我慢一点好了。1份是100，2份是多少？回答我，2份是多少？你怎么知道？你做了什么事情在你脑袋里面？你是不是把100乘以多少了？乘以2，是不是？那1份100，0.5份是多少？你怎么知道？你是不是把原本1份100乘以你的份数0.5份，对不对？那我现在有几份？我现在是只有2分之根号2份，所以是把我一份的份数，一份的量值乘以我的份数，这就是我 f(x) 的一个大小。有听懂了就赚到了，好不好？同样的道理，我的 fy 这边，因为它是一个等腰直角三角形，所以它也是几份？2分之根号2份，所以它的量值呢，一样我用100乘以2分之根号2，就可以得到了。
然后呢，它再不理其他的东西，比如说 x 方向的加速度、y 方向的加速度、x 方向的做功、y 方向的做功、x 方向的例举、y 方向的例举，你只要怎么分解，什么都算得出来。了解不了解 ？OK， 哦，因为我们以前是不是都说，哦，这里是根号2分，所以这个几分是多少？以后不这么玩了，以后一律通通把原始的向量当做是1份，其他的呢来做相对应的比例变化。好，这是我们的游戏规则，你学下来，哦，受用无穷，可以吗？好，还没完，我们继续把我们呢学过的角度呢，我们都来做一个解释。好，接着再来，这应该是 EX1， 来 EX2。来，我们还学过一个30、60、90嘛，来画一下。然后我说这个是30度，所以这里会是60度，好不好？好，那我们一样的，那这1、2、3就不写，我就直接写 sin。来，但是写 sin 之前呢，我们还是一样，先把比例确定一下。来，我是不是说斜边这个人30、60、90，你们记得比例是不是斜边人是几份？2份，所以就会写一个多少？然后30度的这边对的是几份？1份，然后这里会是多少？这是我们原本所学的，可以吗？好，那我们就依照这样的关系呢，先把我的整个三角函数先写下来。来，也就是 sin 30度，我们先写30度会等于多少？来，赶快抬起你的头，我要你回答我，我不想我一直讲。sin 30度是多少？不要给我数，不要给我小数点，你给我分数。sin 30度是多少？斜边分之对边1/2，你要跟着我找，知道吗？这都是基本能力的训练。cos 呢？回答我，2/根号3，好不好？很好。那 tangent 呢 ？tangent 30度会是多少？啊？这样就不行了吗？兰兰，小兰，tangent 30度是多少？快点，有这么难吗？刘路德多少？啊？讲大声一点，听不到了。根号1/3是不是？对不对？哦，对哦，就这样子，你只要把怎样 sin 除以 cos 就好。OK， 好，但是因为我们这边还有一个60度，所以我们顺便把这60度也写一下，好不好？来 sin 60度是多少？再回答我，快一点，所有人都跟着找。2/2多少？不然你的喉咙有点痛。好，再来，cos 60呢？多少？啊，2/2多少？1/2可以吗？tangent 60呢？是不是就是根号3？好，写到这边，你应该会发现一些奇妙的事情。你有发现这两个相同？你有发现这两个相同 ？and 这两个相同，有没有发现这件事情？哦，不过这个，我不打算讲太多了。哦，反正大概提一下，就是说 sin 30度跟 cos 60度一定会相等。那
换句话说，30加60是多少？90。两个相加，然后一个是 sin， 一个变 cos， 这两个都会相等。也就是说 ，sin 10度一定会跟 cos 几度相等？80。再一次哦 ，sin 30度加 cos 60度，一边是 sin， 一边是 cos， 然后30加60是90，这两个值就会相等。也就是说 ，sin 10度跟 cos 几度会相等？80。sin 20度会跟 cos 几度相等？70。sin 15度会跟 cos 几度相等？75度，对不对？这是另外一个公式了。哦，不过这地方我不打算教，因为这个比较偏数学，好不好？好，我们教我只教我会用得到的东西。好，那这个部分 OK 之后，我们一样画葫芦。它现在这个斜边是几分？是几分？2分，不行。斜边所谓的我的原始向量一律当做1分，所以你以后呢这地方请你除以2，这里请你怎样？除以2，这里请你除以2。所以对不起，它的比例叫做1比上2分之1比上2分之1根号3，请你这样子记，物理上要这样子，可以吗？好，那为什么？为什么你知不知道？我们还有几分钟可以用。好，还有时间，来，我们一样的哦，一样画葫芦，我们再做一次。好，这个地方也顺便呢教你们一下向量的找法。来，我现在不一样了哦，我现在有个力量方向向这里，我说 F 一样等于100牛顿。好。斜边的最长边是我的一个原始向量，那我的分量在哪里？一样，一定是去找水平跟铅直的，我们的垂直的直角坐标系。那请问你知道这是其中一个分量，这个一定等于什么 ？Fx。你知道这是其中另外一个分量，这一叫什么 ？Fy。那方向呢？要不要找个人上来帮我画一下？有没有人自告奋勇上来画方向？OK， 我本是37号。好远啊37号谁？张老师哦。OK 吗？要准备补考了。哦啊，主任辛苦啊，那我们换个人好不好？他后面那6号。啊，主任你要推荐谁？他后面你会吗？好了，27号。27号谁？你会吗？试试看好不好？来，加油，试试看。老师给你提示，你看嘛，我原始的是不是向左上，对不对？所以要怎么找 ？Very good， 谢谢。你看，一教就会，真的不错。学下来啊，学下来，这很好用。我跟你讲，你不要小看，你这套学下来，因为你到时候的物理它会有很多问你方向性的东西，你方向找不到，对不起，你只拿到1半的分数，好不好？哦，所以老师内功心法已经教给你了，啊，你内力不练，那就没有办法。如果你内力不练，就会造成什么事情，知道吗？你的招式呢，徒有虚形，但是却一点没有杀伤力都没有，你懂吗？这样就不行。OK， 好，好，所以我们找到了分力的分量之后，来注意，我必须要把它们的量值也找到。来，再玩一次哦，再玩一次哦，来看好了哦。现在1分是多少？1分是多少？100。我现在 f(x) 有几分？这是几分？我有几分？我有2分之根号3分，所以它的量值 f(x) 就会等于什么？2分之根号3乘以多少？乘以多少？乘以100哦，可以吗？我1份有100，我有2分之根号3分，所以乘起来会多少？50根号3，可以吗？找到没有？是不是找到了？好，来再来。Fy 有几分
我这边设定是1了 ，Fy 几分？1/2分，所以 Fy 等于什么？1/2乘以几分？会等于多少？50牛顿。这样会不会找？这样会不会找？哦，这样子你可能还是没有感觉。那我们来举一个真实的例子，应用。应用呢？斜面上下滑的问题。来看好了，我当初在教斜面的时候，是否有跟你强调过？其实你在画斜面的时候呢，除非他已经很明确跟你讲是45度角，否则万一他没有给你这个角度，他只是用一个文字符号让你去做一些运算的话，请你一律把这个斜面画的怎么样？不要很陡，就是扁扁的，让这个角度怎么样？很小，对不对？好，那我有一个问题就是说，我是不是常会跟你说有一个斜面？然后上面就有一个具有质量 m 的物体呢，然后在上面就是这样滑下来，好，单纯的滑下来，不转动，好，那么他可以问你什么东西啊？请问你它重力沿斜面的分量多少啊？垂直分量多少？正向力多少啊？斜面的相当度是多少啊？正向力做功多少？斜面分量的重力的斜面分量做功多少？这个问题有没有做过？有遇到过吧？这次段考试就有出。我不知道，反正好像有了第7章啊。这次段考多选第1题，是不是一个斜面的问题？问你做功，有没有印象？对不对？哦，没有印象，还是你根本没印象，你学过物理？哦，好像这个比较贴切一点。是。来看一下这张图。我告诉你，首先我说过，这种力量我们已经把它拿到实际题目做应用了。这种东西叫做什么呢？力学的题目，牵扯到跟物体运动以及受力相关的问题呢，都可以把它归类到力学的题目。那么，力学的题目很重要，就是要干嘛？分析它的受力，以及呢，把它的力图、受力情形呢，完全的画出来，对不对？好，那么看一下，我先用文字符号先做一次，然后再带你们把数字放进来，可以吗？来，首先我一定说，质量具有 m 的一个人呢，他本身所受到的重力就是多少 ？m 乘以 g， 对不对？这应该没有问题。这个我画大一点好了，不然怕你看不清楚。我故意画长一点。哦，假设这是一个 mg 向下。好咯，可是我说过啊，我当初说过一件事情，就是说，看到斜面的时候，我的力量分解还能够分解成水平方向跟铅直方向吗？还能够分解成呢跟我们的地面平行跟地面垂直吗？我有强调过，斜面一出现，请你把你的 x 方向当作是斜面的这个方向，听不听懂意思？也就是把这个方向当作 x， 把这个方向当作 y。讲的白话一点，就是请你沿着斜面跟垂直斜面来做一个向量的分解。这个有没有强调过？肯定有，我肯定有强调过，可以吗？好，那如果呢回忆起这件事情之后，那我们就来做。那我现在要把谁分解？我现在是要把这个重力做分解，对不对？因为我每次在问的都是什么啊？什么平行斜面上的加速是多少啊？什么有的没有的，对不对？所以呢，只要跟斜面不平行，也跟斜面不垂直的力量，我就要把它分解，可以吗？所以我们先对它做分解。来，怎么做？很简单，从源头出发。
画一个跟斜面平行的，这样子。那你自己去对，不能够超过它。哦，也就是说，我这边画一条，从这个点，从这个中点画一条跟斜面垂直的线。我的这个分量不可以超过这条线。哎，这么巧，你看我就没超过，厉害吧？哦，好，这个画完之后呢，再画另外一个什么？垂直斜面的那一边的分量。所以要怎么画？这样子画，对一下啊、哦，这样子，这样子，这样子。可以吗？好，那这条线呢，不能超过什么？从这个点，你再画一条跟斜面平行的虚线。你不可以超过它，可以吗？我这样子讲，已经把整个力量的分解讲得非常的细了，所以你一定要学起来，知道吗？好，你这样画完之后呢，注意了，给符号。我说这个 mg 呢叫做我的重力的话，那么这里叫做 x 重力 x 方向的分量。为什么？我现在已经把 x 方向呢定义成了跟斜面平行的方向，只要斜面一出来就这样做。我也说过，90%的题目都是这样做，只会有那10%的难题呢不是这样做。但是请你先把这90%先学会再说，可以吗？了解不了解？哦，先这样做。那这里呢，当然就叫做什么？重力沿斜面的 y 方向分量，可以吗？好，重点来喽。如果这里是西塔，你有没有发现这边有一个角，这边有一个角，你觉得哪一个会是西塔？你觉得西塔会是在这边，还是在这个小角？小角，对不对？好，那我告诉你这怎么来的，这是有相似关系来的。你可以去找这个相似关系，然后慢慢找，就是要发现它相似。其实要找也很快，但是我根本不想找。你只要这样子画，这里绝对就是西塔，没有例外，没有例外。好，但是你必须还是要自己先找过一次啊。找完之后发现真的是这样子，以后就记下来，就这样，好不好？好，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注意喽，注意喽，三角形都要拿进来喽。来，我把这个三角形哦，这个三角形哦，我把它放大出来，好不好？这样子你才看得比较清楚。是不是这样子？对不对？可是老师这样子不太像三角形哎，怎么办？没关系，我把这个移过来，可以吗？看得到吗？此时呢，这里会有一个什么角？这也会是一个直角，可以吗？因为我这个 x 跟这个 y 是互相垂直，这里是直角，可以吗？然后 θ 在这里。好，那现在注意了，我写慢一点。我这个地方可不可以来写一个 sin 跟 cos？ 可以的，我写给你看。请问你 sin 是多少？sin 是多少？请你回答我。你用这个符号，这个是 w， 这个是 w，y 是 w， 要怎么写？下面是斜边写 w， 上面写什么？是 wx， 可以接受吗？可以接受吧？cos 西塔呢？关键来了，这地方你听懂你就赚到了哦。哦，不是跟你开玩笑的哦，这很重要哦。cos西塔等于什么？斜边分是什么？邻边是什么？西塔邻边是什么？是不是这样？你说老师写这样干嘛？因为我要直接得到 ws 跟 wy， 怎么得到？
有没有？有没有？我只做一个移项哦，有没有看到？有没有看到？哦，所以这样子完了之后呢，我通过数学得到这个关系式了啦。但是我怎么样快速的做连结？注意看，数学证明完毕，我们来拉回来看物理怎么快速应用。看这里，注意了，你现在想一件事情哦，我可不可以做一个假设？你看哦。如果我现在假设这个W就是1，好不好？可不可以就是1？我可不可以这样假设？可以啊。如果它是1的话，这一项要不要理它？这一项要不要理它？不用理它嘛。所以呢，我的 sin 西塔是就直接会等于呢 Wx， 就是一个对边的概念，懂我意思吗？你自己看，你自己看，自己看哦 ，Wx。写这样子，这是Wx，对不对？我要怎么来把它呈现？哦，你自己看，西塔的对面是不是Wx？看好了，关键来了哦，西塔的对面是不是Wx？是不是？是。既然Wx是西塔的对面的话，它一定会跟 sin 有关还是 cos 有关？ sin 还是 cos， 它一定会跟 sin 有关。为什么？因为 sin 是不是对面的概念？是不是？所以呢 ，Wx 一定会跟 sin 有关，一定会跟 sin 有关系。但是 sin 西塔此时呢，它只是一个分数的概念，你懂不懂我意思？哦，你自己看，我不是斜边是1吗？然后呢，这边各自都是一个分量。对不对？听懂我意思吗？好，我讲慢一点，我知道这地方有人有人挡住了，我讲慢一点。来，这地方我可能这地方要拉回来讲一个东西，专心。你看哦，你看哦，我刚刚是不是确定 f(x) 是1/2根号3份？是不是？我刚刚漏讲了啦，应该是我漏讲，也不是说漏讲，也许现在拉回来讲也是好。你看，2/2根号3。哪里有2/2根号3？哪里有2/2根号3？是不是这里有？是这里也有，对不对？那我现在先请你锁定这个真相。为什么？因为如果我现在考虑的是 cos 30度的话，哦，我代表的是不是这个小角的概念？对不对？那也就是说，我的 f(x) 呢，在此时，我应该可以写成什么？我可以把它改写成这样子，画有点花。来，看好了，我的 f(x)， 把它擦掉，我把它拉过来写。我把它拉过来写，好不好？版面不够。所以我事实上可以写成什么，你知道吗？来 ，f(x) 我可以写成 cos 30度乘以我原本的向量样子。为什么？为什么？看好了哦，因为我的 f(x) 是不是在30度的邻边？是不是邻边？是不是？既然它是邻边呢，我一定会是跟 cos 有关。我占的分数一定要用 cos 来呈现。哦，然后呢，最后再乘以什么？我原本一份有多少？这个是我占的分数。这样听得懂吗？这样有没有一点感觉？来，再一次。这里1/2，哪里有1/2？这里是不是有一个1/2？这里是不是有一个1/2？所以我的 Fy， 喂，没电了，好，听仔细了。
我的 Fy 可不可以改写？我刚刚是用1/2乘以100，我把它用我们的符号写起来就是什么 sin 乘以我原本的。这个是透过我们刚刚比例慢慢写，然后再把它对照出来。可是以后你却是要直接 bingo 变成这样子。为什么？怎么看？30度对面是谁？看100。30度对面是谁 ？Fy。所以 Fy 呢，如果要跟这个角度去拉三角函数的关系的话，一定要写什么？一定要写 sin cos， 一定要写 sin。懂不懂？所以它占的份数就是 sin， 再乘以它原本一份的总量，我就可以把它的分量这样子找到，听不听懂意思？还没完哦，刚录2分钟，先把它打完，但声音听不到。关键哦，撑住哦，接下来真的是关键哦。你懂了，你以后就海阔天空了，至少做分解你就没有问题了。不然我跟你讲，这个应该没学好，你不要跟他说学力学了，你连分都不会分，你要学什么力学？看好喽，西塔对面是谁？是谁 ？Ws。所以 Ws 如果要跟西塔拉三角函数的关系的话，请你问要写 sin 还是写 cos？sin cos， 它的分数确定没有？这是就是它的分数，然后再乘以什么？原本的总量会是谁？懂不懂？同样的道理，西塔旁边的邻边的这个是谁 ？Wy。所以我 Wy 如果要跟西塔拉三角函数的关系，请问你要写 sin 还是 cos？sin 还是 cos？ 份数决定了，再乘以谁？一开始的总量。可以吗？可以吗？哦，所以数学严格证明给你，物理精神带你看。最后1分钟，数字，所以以后我告诉你，如果这是30，这个就是多少？懂不懂？如果这个差就这就是多少？然而 sin 30 cos 30这些基本上，请你背下来。就这一包，自己背下来。整个高中90%用到就这些，这些三角函数自己背下来。所以你以后这样就很快就可以得到。广播提醒高中部的同学，明天的下午是我们的补考举办的时间。明天的下午、后天的下午以及大后天的下午都是我们补考举办的时间。如果同学有需要补考，请注意看教务处前的通知，并特别提醒，明天务必携带学生证。明天务必携带学生证，明日凭学生证入场。以上报告完毕。忍耐一下，最后30秒。所以我们以后还要不要慢慢画图，然后跟你说这边几分，那边几分，慢慢乘。我们一律用三角函数，啪，马上知道。听懂没有？要念自然组的人，你用你的命都要给我学下来，不然你后面不能用。OK，好不好？就这样，加油。